汤米玩具世界。佩奇，我们去外面玩吧。去外面玩吧。好吧，走吧。下雨了，那我们怎么出去玩呢？别担心，我们可以在家玩蹦蹦床哦。蹦蹦床，看好啦，别被吓到了。佩奇，今天的蹦蹦床真的超级好玩，下次也一起玩更多有趣的玩具吧。嘿嘿，谢谢你，拜拜。